场的说明会吼，是为着气爆地区吼，咱要增太阳能光电板，伊咱气爆地区吼，政府有补助，补助偌济49%，就是讲你若开10万块无，政府就甲你补4万9，你就爱家己开5万1安尼啦。大概情形是安尼，所以阮今仔是针对气爆地区的所在才有做补助。开这个说明会已经是第3场啊，我之前有做过2场啊，伫个林雅区，搁另外1场嘛是伫个前庭遮。阮开这场开的是第3场啊。等下吼，咱的说明会流程内底吼，我会先针对迄个要安怎补助这件代志，先甲大家做一个说明吼，尽量较短啦。然后第2场，阮会请迄个系统工会，迄个代表来甲咱讲一寡有关于太阳能光电的。搁来，咱会请迄个设备工会的理事长会甲咱讲有关于怎么装设这个问题实际上要安怎直接去装设的这个问题。今仔咱办这场上爱重要是，所以我即摆叫咱的迄个，搁再甲咱讲几句话。用心时代大家好，我是迄个高雄市政府工务局建管处郝世林特长因为阮一课是有咱的太阳光电的装设啦今日这个说明会我是感觉讲，政府有对大家有利的政策应该爱互大家知影因为我是安尼讲的，阮政市府一寡费用，也是讲用咱的送款有一个补助，一寡对咱市府的建设有利的政策当然是包括咱太阳光电但是我纳闷的一点就是讲，阮遮的迄个补助的金额一般的区域甲咱的气爆区，咱遮也算也7万，两边的迄个补助金额差足济。是咱遮的气爆区比人一般区域的气爆区加头3倍4倍的金额。但是咱这气爆区的公告的时间是10个月，这个时间都要到6月底就结束啊。一般的区域阮迄阵也有公告，也有补助。但是我发觉咱的气爆区公告遐久的时间大家请的迄个情形无咱预期的遐会踊跃啦。一般的区域阮本来是按1个月就讲要公告，要互人申请补助，叫即马是到几点钟就结束啦，钱就了。叫因补助的金额是比咱少很多，叫等到咱气爆区遮民众因补助遐会济，感觉遐请的人无遐会预期遐会好，所以我希望讲，甲伊说明会互大家了解者，以这个太阳光电讲实在，有的人可能讲我请的时阵，我可能爱开足侪钱，但其实有足侪方式，怎样用像讲咱用贷款再过几档伊个有一个回收咱售电这个收入伊设置太阳光电差不多8、9年、7、8年伊看伊日照的效益咱就用回收。有人伫厝顶讲我倒一个搭个棚架要用做一个休闲。阮来顶层免遐会热这有多重的效益。底下棚架会用做休闲。那当然咱说明会咱廖建师家的团队还有那个陈理商那个系统厂商，会针对大家各的疑问大家可以提出来讨论那我就这样报告这边谢谢。我们这个计划基本上呢，它总补助的计划金额原本是687万，那现在是追加到1687万，就整整再追加了1000万元整的这个经费进来我们这个补助案里面。那这个补助案我再跳过来这边一下大家看到如果有兴趣的话，大家可以上网去看一下，上网 Google 就可以查到这个补助案它的这个补助内容它叫做高雄市政府补助石化气爆地区附件路段建筑物设置太阳光电发电系统实施计划这个计划。
大家都可以看到这个计划里面，它针对我们今天已经是5月20日啦，5月20日。伊的补助的目的是啥呢？补助的目的就是在103年就是我们时报这个气爆地区住户既有的建筑物屋顶或露台改造为太阳能光电设施。这什么意思呢？就是建筑物一定是已经有的建筑物啦，起落的建筑物你要伫厝顶，还是你要伫迄个露台的所在那个改造增设这个太阳能的这个光电设施啦，就要甲太阳能的发电的设施做连接，你的厝顶顶管安尼咱就当来参加这个补助伊的补助的对象呢是啥呢？补助的对象呢，就是第一个就是透天厝或是联动建筑物它的所有权人或使用人那我们都会用所有权人来做这个补助案的申请那么如果是公寓大厦的话呢，就必须由管委会的负责人或者是管理负责人来同意那这就必须要经过这个公寓大厦管理条例它的一些比如说需权人会议啦等等的一些程序来做同意另外还有一点，这点是比较特别的虽然讲外厝是在气爆灾区内底，但是我因为恁气爆灾区将受伤，因为这个代志，因为气爆所受伤，我嘛会使有这个主权来参加这个补助案这是两个最大的补助对象一个是针对建筑物那另外一个呢是针对人这两个都算是我们的补助对象。那它补助的范围分两大区啦第一是咧前镇区镇定第二是咧林阿区这个美区这个地咱有看一比如说乌龙里朝阳里等等的在前镇区总共有12个里那么在林雅区总共有15个里这个都算是我们这个光电板补助的这个范围所以你得累计啦你们这个建筑物的坐落的地点都在这总共这个27个里面都算是可以来参加我们这次光电板补助的这个范围这个对象。那再来是它的补助方式刚刚课长稍微提到咱针对这个气爆灾区这边的光电板补助伊的比例真正足高的，伊会当补到49%基本上你补到49%，已经是等于你的设置费用的一半。这是啥物意思呢？等下甲各位说明基本上伊的补助补到一半，表示讲咱做这个光电板未会用咱这个回收年限的减半。咱看做是一项投资，然后投资这我买一间厝来租啦，我收租金收偌久？也当回本一点。你即摆是讲，你买一栋厝来租啦，政府可能补助利息。只是这种物件毋是厝，是改做是这个光电板。你嘛毋是用厝租啦，你是卖电的内底。这是一种对象的改革。基本上伊的意义大概是，你会当用安尼的想法来看咱做光电板这件代志。基本上也当补这个。一体话，伊的补助的比例是到49%。每案呢上济咱补助50万，咱一个人申请做一案你会当一块80万安尼。你若要申请这个建筑物，若要申请杂项执照这大家都有要求，什么情形要申杂照，什么情形要申杂照，这个情形也可以有个补助100块。安尼来，大家有够？我就继续落安尼咱这建筑物的顶管基本上咱拢会把这个光电板做咧触顶嘛，光电板就相对可以建议讲，我这个要朝向南向的，你的发电效率才会更高才会达到最好的发电效率那它的优缺点例如说我们它有一个规定是，我要离建筑物的屋顶的地面离建筑物屋顶的地面高度在3公尺以下这个范围，我就不用申请杂项执照。那如果高度在3公尺到4.5公尺这个范围，我就要申请杂项执照。
这个是要请杂照跟不请杂照之间的区别。那再来呢，好，它有一个规定哈，是我的光电板一定要坐在合法的建筑物上面哦。好，例如讲我啦，例如讲咱拄着哦，做一个状况是像一个，就是我头前过是合法的，但是我后壁过这过是正假的。啊，那安尼前面免哪呢？你讲我嘛是想要来请光电板的补助，但是我后壁过呢是正假的。这种情形下，要紧，咱就会像这张图咱来看该怎么使。咱就甲光电板呢做伫合法的建筑宾馆，这个违建建筑宾馆咱来删掉，所以共款会使来做咱光电板的补助。这光电板的形式大概有几种第一个是咱直接铺咧咱的厝顶宾馆，铺咧咱厝顶宾馆第二个是咱拄直接甲光电板放伫咱的厝顶宾馆，伊的宽度会小于3米安尼就免请杂项执照。另外一种呢，其实这种这是咱会较接近，较这种是咱会较接近路边的鉴定为什么我们今天要一直在讲说设置光电板3米以下可以免杂照这件事情或者是你可以3米到4.5米因为咱其实拄着足侪咱的这个厝顶拢是安尼，拢有证件，拢有证件。咱厝顶的证件，通常拢是用地主来证件嘛。这证件基本上这拢是属于这个违建的部分，也无合法。但是呢，我今仔啦，甲做这光电板，厝顶甲做光电板的产品安尼这个里面的规则是合法的，伊的规则合法的。但是伊有一款规定就是伊的4面袂使方便，伊的4面袂使方便伊的优点就是讲，我这做起了后，人工我的厝顶的石头布因为这个光电板我做起来，第一，伊雨水袂落，第二，伊迄个日头袂直接晒到我的石头布，然后较正房今年会做亮。然后过来呢，刷落来呢，伊去解决讲我厝顶证件这个违建的问题，所以讲伊4面壁袂使放起来，但是伊安尼基本上已经达到讲咱厝顶证件的目的了，就是为了防水跟隔热这两个很大的一个效益那另外呢，又可以达到防水隔热，然后又可以达到这个绿能城市的这个效果，又可以把这个发出光电板发的电，把它回卖给台电。所以我们基本上呢会遇到的大概是这样的状况，像这个自动别墅嘛，它就做了一个高度小于3米的，它在这个屋顶上面做的这个光电板，那底下的空间就会像这样子，底下空间它会像这样。不过这个案子它的高度是在3米到4.5米之间，那底下的这个空间就可以拿来利用，虽然墙不能封，可是你可以在这边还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场所，它有遮阴有遮雨，那底下这个楼板就不会受到这个日晒雨淋。所以它的防水层可以多撑个好几年。咱这个有几个数字大家注意一下咱讲1风瓦就是1 k 瓦，1风瓦呢大约就是4块光电板，大约啦，这样讲一个大约值它大约就是4片光电板，它大概就会发的电就是叫做1风瓦，就是1风瓦那它占的面积呢，大概是2.5平到3平。都转一个 range， 一个保守的一个范围，所以你的厝顶当时什么买比如讲我10平，我会当做几风瓦的光电板，你10平，你可能当做3到4风瓦的光电板，3到4风瓦。那1风瓦的光电板要多少钱呢？我们也是讲一个范围每风瓦光电板它的建制费用就是我要高出的费用大概是200,000万。你要哪算讲，比如讲，我卖电互台电1签是20单，我这20单会当卖偌济电钱互台电，咱安尼计算，平均一工的全日照的时间大概是3.5点钟。以105年来讲呢，咱卖互台电一度电是卖6.48元，这怎么计算呢？
以这个我屋顶假设我屋顶15平好了，可以做5风瓦的这个光电板，那我的建制成本就是5风瓦乘以8万，就是40万，也就是我投入的建制成本是40万。我做这个5 K 瓦的5风瓦的光电板，我要开40万块。啊，要哪算呢？一单会当卖偌济钱吼？一单卖当偌济钱吼？就是我用这个5风瓦，就是光电板，我做5风瓦光电板，伊乘以1点打，这个每一工的平均制造3.5小时，啊，咁是乘以一单365工，等于吼，我一单会当卖互台电36,387度的电。哦，啊，一度来讲呢，一度电来讲呢是6.4813元，所以算起来，我一单会当卖互台电的电是一单卖电互台电的钱就是41396块。哦，啊，假使讲呢，这物件吼无补助，若无补助的话吼，我平均爱高9.66年才可以回本。哦，我1020年来讲。好，如果以没有补助的状况下呢，我大概要10单才能回本，等于我卖电互台电，我赚的是10单的收入的。啊，今仔是有补助的情形下呢，我回收的这个年限降到75单，我5年就可以回本了，将近5到6年左右就可以回本。那基本上我卖电给台电的总收入20年来算的话，我的总收入会变成是60万2920元。所以你看，我们看有补助跟没有补助的情况下，大概将近差了要20